刚刚为您带来的最新消息，冈山空军的这个官校有5架雷虎小组，早上8:03的时候从冈山起飞，前往台南西港要做训练的时候，返航却发现其中一架 AT3 教练机编号0852的教练机失踪，只有4架平安返航。而根据了解的，这个失踪的教练机上头是一名徐姓的少尉单飞，而稍早已经找到了这一名飞官了，但是没有生命迹象。最新消息连线记者纪博士。好，主播，那个今天早上呢，在冈山空军基地起飞的5架的 AT3 教练机呢，在空中训练的时候呢，飞到了这个台南的西港的上空的时候，飞完回来，那要回程的时候呢，在8:03早上起飞，那在其中一架呢回程的时候，在8:08呢从雷达光点上消失，那后来呢发现，在冈山的这个地方呢发生坠机事件，这一架那个教练机呢是由这个88年次的空军官校110年班的徐大军中尉驾驶的，这个机号编号呢是0852，在这个飞行回来的途中呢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呢，就在冈山的这个地方呢坠机了。那刚刚呢，在消防队以及军方的人到场搜救之后呢，证实了这一位徐大军呢中尉呢已经当场的罹难的，那现场呢就军方就围起了封锁线。目前呢了解呢，在现场的时候呢没有撞到其他的民宅或建筑物，只有也没有其他的伤者，只有这一名这个徐大军中尉的这个大体。那以上是现场最新的情形，主播。那帮大家科普一下，水神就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跟病毒作用之后会再还原成水，温和不刺激，也不会伤害肌肤。所以母亲节要到了，还想不到到底要买什么的话，赶快到快点购，记得输入折扣代码 CTI 77，帮你把好康带回家。